家好，我是吴玉婵 Alexa Gatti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距离我上一次发我断舍离了朋友圈的视频已经过去了半年了，我想给大家一个反馈，是我断舍离了朋友圈这半年来最大的感受，就是世界清静了很多。因为很多事情我不打开朋友圈我就不知道嘛，不知道的话就不会为此烦恼啊，或者是产生任何的情绪，就会有一种事不关己高高挂起的感觉。不过我觉得还挺好的，因为这样让我更加的注重现在，活在当下，而且更加的去注重自己的感受而不是别人的感受。还有一个方面就是我变得不再羡慕别人，不再嫉妒别人。其实不管是伤心快乐嫉妒羡慕，这些都是我们人类很正常的情绪。我觉得朋友圈里大家都是发自己最好的一面，你打开朋友圈看到的全是别人过得都比自己好。你看 Facebook 或者是 IG 都还好，因为那上面你知道那上面的网红都离你很远。不过朋友圈里都是真真实实的你身边的同事朋友或者是家人之类的，特别是当你失意的时候，你看到所有的人都过得比你好，心中难免会燃起一点点嫉妒，这是很正常的，因为人的生活就是不完美，可是朋友圈却可以包装得很完美。记得以前我看朋友圈就会心里有一点不平衡，因为好像大家都过得很好，大家都很好玩，就我一个人最无聊，就会心里有一些落差吧。但是现在的话，我不看朋友圈，我也不知道别人过得怎么样。别人不管是结婚也好，生孩子也好，想告诉我的人，他们自然会发信息告诉我；想告诉我的人，发个朋友圈，我没看到也就算了。当我看不见别人美好生活的时候，我就会注重自己的生活。我觉得自己的生活，哎，还挺好，挺不错，每天都挺开心，这就行了。不过断舍离朋友圈的唯一一个缺点，也算是优点吧，看你怎么去理解。就是你会跟身边的人产生很多距离。我们现在身边很多人，可能我们就是点赞之交，可是当你关闭了朋友圈之后，连点赞之交都不是了，可能这个人会完完全全的从你的生活当中退出。不管你愿不愿意关掉朋友圈，我个人是关掉了朋友圈已经半年，我觉得感觉很不错。那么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我是在断舍离道路上越走越远的吴玉婵，那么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刚刚忘记讲了，如果觉得我的内容不错的话，就请订阅代替掌声，长按点赞，一键三连，我们下次见。